新闻头条持续带您关注，台湾新竹科技公司经理法轮功学员钟鼎邦到大陆探亲，遭到中共监视居住，目前已经进入第20天。而日前，大陆民众集体盖手印，要求释放遭到中共非法迫害的法轮功学员。这个周末在彰化举办的真善忍国际美展现场，也出现台湾版的红手印。台湾民众希望政府积极营救，同时也要求中共立刻无条件释放钟鼎邦。在彰化展出的真善忍国际美展，展出中国法轮功学员遭迫害的画作，让许多观画民众感同身受，主动签名盖手印，用行动表示支持。在这边为我们台湾同胞这位钟鼎邦，我们的同胞呢要出声，希望国家单位、政府单位也能够重视这个生命的问题。如果他是不应该受到这样的迫害的，请国家出面解要求。对岸解放我们的同胞回来。对于即将到来的江城会，前立法委员翁金珠、彰化市长邱建富以及市民代表黄玉芬，呼吁政府捍卫国人在大陆的人身安全。我觉得马英九政府，马英九先生，你应该要出来关心，不要什么事都躲在这个总统府里面。如果说连台湾人到中国都要受到这样的迫害，或者是生命安全的威胁的时候，你如何保护台湾人呢？咱就是讲两岸的协定，咱的政府啊，咱的马总统应该对这个代志爱非常的重视啊，对一寡伊个互相之间的条约，应该以咱台湾人民的安全、个人人权做上大保障。市民代表黄玉芬表示，对于台湾法轮功学员在大陆的人身安全受到威胁，希望马政府积极重视。新唐亚太电视叶锡宏、陈应真，台湾彰化报道。